头屑用雨洁，去头屑用雨洁，雨洁洗发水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您要是实在不方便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在这儿聊，耽误不了多长时间的。我们第一次见面，魏队长不觉得这样实在太唐突了吗？是，我是为孟家凶杀案来的。我查到石小姐是孟多慈小姐的法文老师，我想或许您比我更关心孟多慈小姐现在的安危吧。我现在要去陆对面买点东西，如果实在要谈就边走边说吧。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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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石小姐，今天怎么这么晚才来呀？刚忙完。这些花都是新鲜的吗？对呀，都是下午刚到的，您挑挑。石小姐，您看看照片里的这个人，您认识吗？不认识。那孟家的人有没有提到过？这个花也是今天刚到的。对，您可以带两只。那孟家有没有人提到过他？他叫华珍，您看看。孟先生和孟太太朋友这么多，我不可能都留意。他和这桩凶杀案有关吗？那倒也没有，我只是听人说这个人很有可能会收留多慈。您是多慈的老师吗？我想您了解的应该比我还多。反正我没有听过。你们现在侦察队还要管人口失踪啊？那倒也不是，就他关系网嘛，朋友互相相托，警察局的朋友托我问一问。魏队长，你帮我看一下哪个更适合我的花呀？以石小姐的气质，我认为这个最配你。那就她了。石小姐，您的花好了。来，我来。准备把我的鲜花闷在后备箱里吧？不会，也不用啊。没想到石小姐喜欢在后备箱里喷香水，太香了，太香了。看来魏队长你不了解女人对花和香水的痴迷。不好意思，我这次没有帮上忙，我也很担心多慈，那就麻烦你的警察朋友尽快找到他。当然吧。Merci。啊？再见。今天不打扰了。
宣布一个好消息，工董局警务处取消了对咱们的投诉，四所的处分没了。哎，别一个个的高兴得太早啊，罚你们每个人抄十遍租界的引渡条约，还有上面说了以后辖区内不准出现目无法纪的警员，都明白吗？明白。这次这个事件的完美解决啊，我老左有小小的一点点功劳，当然了，最主要的功劳还是我们陈浩队长的。正是因为陈队长的谆谆教导，凛然正气，以德服人。你拉我干什么？不好意思了，你脸都红了。我说哪儿了？以德服人。正因为他的以德服人，和那个女督察员进行了谈判，并成功的震慑住了他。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对陈队长表示最崇高的敬意。好，解散。散。哎，中午吃什么？想吃什么？我想吃胡萝卜炒牛肉。行，今儿高兴，给你烙上。关门。现在可以找分局把嫌疑人要回来了吧？当然。喂，你好，这里是第四警察所，我是队长陈浩。我的嫌疑人什么时候在什么地方？喂喂，怎么了？被他唬跑了。谁说的？冯广云身边那个叫王勇的说的。他说被他唬被他们带走的当天跳车逃跑，到现在都没找到。分局那么多警察，就能让他这么跑了？那个叫汪勇说的。那天在审背带裤的时候，我看他好像在翻箱倒柜找什么东西。可是是我第一个赶进去的，房间里面很整齐，没有任何被翻动的痕迹。也就是说，凶手应该是在找某个东西，所以离开前还原了。有可能。现在没了目击证人，画像肯定是没有了。这个案子已经上交给了分局，四所不会再有新的线索。你怎么打算？我会再想别的办法。向警官，我之前问过你，为什么一定要查孟家凶杀案？你说是为了立功。能立功的那案子多了，为什么一定是这个？有一个小孩用一串项链和23块钱雇我帮他查案，我答应了，这是实话，但你相信吗？我相信，如果换作是我，我也会答应。
伙计，倒杯水。来了。你的？你反应慢吧。是，就等你。哎，小困兽。哎呀，来，三哥，水。这不讲理，专家。来，过来。哎呦，让你倒水，你给我倒杯开水，你要烫着我啊！对不起，大哥，对不起。除了对不起，你还能说什么啊？我说今天晚上这牌这么背呢，原来全是你方的。哎，伙计们，哎，老板叫了。来，打开了，快！看，铁翔，来，快点，铁翔。行了，快打你的。那，这照片发下去。有人要找照片上的这个小女孩，开价。100块，一百块，多少？快！100块，这么多。哥，这我们找叫5分呢。这么多钱，这小女孩是惹了多大的麻烦呢？这是我哥哥罗天祥，这是向警官。啊，向警官。好了，我带你上去好不好？你在这儿等我吧。闲的时候啊，四处好好的找找看一看啊，赚点闲钱贴补家用。是，老板，这些人要是找到这个小姑娘，会怎么处置她呀？就你话多，这是闲钱，能挣就挣去了，其他的别问。照片都收好了？收好了。来，都散了吧。走吧，走。你这衣服我给你收回来了哈。哎，妹妹，你跟向警官的妹妹熟悉吗？不熟，我第一次见。哎，就身世比较可怜。我看他还挺喜欢你这哥哥的，你做的饭他都是大口大口吃的。是吗？收好了。早点休息。哎，咸不咸？不咸，好吃。不咸就行。你喜欢吃我哥哥做的菜啊？喜欢。晚上就没精神，用肾宝片，精力旺盛，他好我也好。汇仁肾宝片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安处长，哎，我可不可以向您打听一件事儿？你说。我听说军政部华次长的儿子华珍跟您一样是陆大政策班的学员，对吧？你们俩熟悉吗？熟悉啊，那是我老同学啊。那你知不知道他在学校的时候有没有跟赤色分子联系？当年蒋委员长跟周恩来也共事过。魏队长，你是想问什么？我就是特别的好奇，我听说他是陆大的优等生，为什么中途改行去当海军了呢？这让人太费解了。我听明白了，你觉得是因为邓明远？也许是我查他太入迷了。我听说他来上海了。早都回南京了，我亲自送他去的火车站。那他在上海的时候有没有向你打听过什么？比如说他打听邓明远，打听和邓明远相关的人或事。
我们之间呢，无非就是老同学叙叙旧，但这至于叙的什么旧啊，那不能告诉你。您说的那辆火车呀，我去询问了他的乘务长，他说化针当天根本就没有上车，悄悄地留在了上海。他没有告诉您，也没有联系任何人。目击证人的线索断了，我们现在只能想其他的方法。我和陈浩怀疑，凶手想要去你们家找某样东西，也许可以利用这个方法把他给引出来。虽然只是推测，但我们没有其他的线索，只能用这个方法试一试。你一个人去那儿吗？对，我下午去趟你家，看看能不能弄清楚凶手究竟在找什么。你在家里等我回来。远山哥哥，我看见报纸上说今天下午有人会在我家门口给爸爸妈妈举行追思会。你想回去？我能去吗？这太危险了。我就想回家看一看，我就躲在屋子里，哪也不去，行吗？那你一定要跟紧我，不能一个人去到我看不见的地方。就是，我们来的时候什么样，走的时候就得是什么样。你要暂时忘掉这个地方是你家。
今天我们在这里哀悼两位仁者之死，上海在这里哀悼实业家之死。这位不知疲倦的实业家，这对乐善好施的恩爱夫妻，在同我们一起旅居在这世上的期间，经历了充满风暴和斗争的生活。来这么多人，一切伟大人物的政府各部门都派人来过了，不然怎么安抚上我情绪？他们安息了，在他们进入坟墓的这一天，也同时步入了荣誉的宫殿。从今以后，他们将和无数的星星一起，熠熠闪耀于我们上空的云层之上。站在这里的诸位先生，面对着这样一种损失，外面这些人怎样悲痛，你都认识吗？就忍受一下。不认识。重大打击吧。我猜都是爸爸妈妈的朋友吧。我以为除了我自己，就没有人记得爸爸妈妈。只能充满严肃和诚挚。这不是黑夜。换个房间吧。而是光明。这不是结束，而是开始。这不是虚无，而是永恒。这些都不是吗？既然凶手搜过文华饭店，那他一定搜过你家。这些放到明面上的东西他没有拿走，说明不是他想要的。这些是什么啊？是你父母在汇丰银行存巨款的票根。我跟爸爸妈妈去过那家银行，他们好像在那租了一个保险箱。你知道钥匙在哪吗？嗯，
你怎么样？受伤没有啊？向远生，你怎么变成警察了？你不是早都回南京了吗？这怎么回事啊？阿姨。 受伤了，多喝点牛奶，伤口长得快。谢谢。他找的是我，不是钱或者别的什么东西吗？凶手的注意力在每一个跟你相似的女孩身上。 从这点来看，他去孟家是为了找你。他想连我也杀掉。文华饭店，凶手行凶之后第一件事是找东西，而不是找你，说明他真正的目的还是东西。但他觉得可以通过你找到那样东西。可我什么都不知道啊。 Mr. Meng did keep the safety box in our bank, but in order to open it, you have to present a death certificate and a key, please. I'm sorry. The key has been lost. Is there another way for me to open the safe? Only his direct relatives can open the safe. Like his children? Okay. 您的寻人启事就这些内容吗？对，但我需要尽快见报。
可以是可以，但是得多收三分之一价钱。要不来个头版头条，或者像这样把字体再加粗一倍。不过那样价钱就得再多收三分之一了。不用了，我只需要一份看起来很正常的寻人启事。行，那我现在就给您登报。谢谢。哎，你过来了。分局也没通知你们警察所过来开会呀、啊。我来送东西的。送给谁呀、啊？冯科长。那你等会儿啊，我进去通报。你等会儿。你觉得这种事情，冯科长会想让人知道吗？我悄悄进去，悄悄出来。多谢、啊，抓紧啊！有线索马上到。线索没问题就行。这件事情放心，你把资料准备好交给我。现在事实已经很清楚了，你最好呢是补充一些证据。哎，好，接下来就是我向你推荐了。哎，没问题。你这个报告怎么还没改好、啊？就这些东西，你要改到什么时候呀、啊？我告诉你，下周之前要是还改不出来，你会害死我的。马上改好。去。这条例都挂在墙上，特意清楚。让我提醒你吗？回头啊，你自己跟王科长说去。会有人啊！
我好像看到门缝里边有光。你往那边看看。说你啊，一定是眼花了！这大晚上的，谁来砸二十？赶紧走吧。走了，走。怎么了，刘生哥哥？我不想让你再查下去了。为什么？你为了帮我抓凶手都受伤了，原生哥哥，我不想看到你为我受到伤害。我自己一个人在上海躲着，你回南京吧。你拿你所有的东西雇了我一个月，不记得了吗？那些东西我不要了。我答应帮你找到凶手，不光是对你的承诺，也是对那个托我来上海送小说的人。再说了，现在不也有线索了吗？你是说银行的保险箱？对，你就是那把钥匙，这也是凶手一直在找你的原因。那我们偷偷去银行把里面的东西取出来呗。这解决不了问题啊，凶手知道只有你能把东西取走，他就不会放弃找你。我倒是有一个计划，也许能把他引出来，但是需要提前做一些准备。快去睡觉吧。你要离开四所吗？嗯，该查的线索都已经查到了，我也没有必要继续留在那儿。
片大地充满光明，又怎会期盼闪耀的星，藏些许微光人间流浪，写温柔的诗清风吟唱，满天散落的星辉，午夜把彼此路照亮，把每颗心都无恙，别怕也不会太长，他走过彷徨前往远方，踏着月光寻找方向，风吹散孤单又吹来无常，夜终将过去，黎明又明朗，满天散落的星辉，午夜把彼此路照亮，爱每颗心都无恙，别怕也不会太长，别怕也不会太长。